我虽然不是一个善良的人，但是我都不是一个弱者。我不喜欢哈哈爸爸，我真的喜欢玩啫，自由自在，几 happy 啦。笑得似只古惑仔，最后剩低我自己，笑得似只古惑仔，最后只能靠自己。我的故事冇人懂，心中思索在翻涌。我的故事冇人懂，见过悲伤千万种，人哋笑我太坏，睇唔到我的存在。自己选择怪得边个，几多良心被出卖。笑的时候太坏，睇唔到我的存在。当我选择做做卧底，边个系我的依赖？我个名叫余罪，从来没有后退，跪的时候选择饮醉，先至不会敢狼狈。日日我都在度伪装着着不同的衣裳，都睇到我几嚣张，但睇唔到我心声。日日活在刀口，好想就咁远走。日日在度扮演小丑，难免心入边发抖。见过太多的黑暗，太多人心不善，冇人在我身边的事，自己面对这一切。一身正气需要隐藏，因为身边太多狼。笑的时候敢冲。依家心谂好凄凉，我依家先廿几岁，活得越来越攰。黑暗自己流住眼泪，但愿以后不惭愧。受过太多嘅误解，笑得依然狂野，年少轻狂流嘅血，我以后慢慢书写。谢谢你们，我依旧是地朋友。